最痛苦的时候，最痛苦的时候，可能是最开阔的时候，最脆弱的时候，也可能是最坚强的时候。告诉自己，不要逃避痛苦，我要好好利用它，变得更具慈悲心和利他行。因为痛苦往往能教导我们体悟慈悲，若曾经受苦，就会了解别人受苦的感觉。受苦可以让我们理解和产生慈悲心，必益于帮助别人。